你见过吃拉面还要配上5斤米饭的小学生吗？先将热水倒进拉面碗里，再盖好盖子焖上3分钟。终于美味的拉面做好了，先尝尝这个辣味火锅的。米妮迫不及待的大口吸溜起来，面条筋道爽滑，可真是好吃。再加上一些赠送的胡椒粉，然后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一口下去真是令人食欲大开。接着将米饭倒入做成汤泡饭。如果我小时候这样吃，一定会被家里批评教育。那么你家乡的餐桌规矩都有哪些呢？接着再试试这个牛骨汤拉面，撒上些黑胡椒粉，这样吃起来才够味啊！米妮挑起拉面开始埋头苦干，这味道有些呛鼻子啊。再来上一片清脆爽口的腌萝卜，这样的搭配简直是绝了。接着来上一瓶冰镇的汽水，可真是过瘾啊！压轴好戏来喽！最后吃上一个巧克力冰激凌，这似乎还不够刺激，撒上点黑胡椒试一试。不过，你觉得这样真的会好吃吗？